大家好，我是小周老师。今天的课程内容是色块搬运。这节课我们将使用之前创建好的地图，在地图上面去进行色块搬运。这节课我们使用的是小车上面的奥比中光的这个相机。那么首先我们需要将机器人与虚拟机设置一下多机通讯，然后在机器人端启动第一句。这里我已经提前将多机通讯设置好了，我们直接通过 Jetson NANO 访问机器人，然后在这里启动这条命令。等到 IMU 的数据接收成功之后，我们就可以来启动第二条了。这个是在虚拟机上面去启动的。那么我们第一步是需要设置地图的初始位置，将这个地图与我们实际的地图设置相吻合，选中小车的位置，然后箭头朝向车头的朝向。那么现在这个地图已经差不多吻合了，那么我们现在就开始来选择小车的搬运点。这里的搬运点大家可以和我这样设置的一样，也可以直接把它们设置到一排。最后再设置一下小车的中心点，就是原位，就是搬运之后会回到的这个位置。然后我们就可以开始来进行物体搬运了。我们把小车的实际图像调出来。首先我们需要选中这个图像，然后按下空格按键，或者呢是使用手柄连续 0.5 秒之内连续按两下这个 R1 按键，等到这个绿色的方框出来之后，我们再来开始颜色识别。现在就搬运它放到这个我们在 RVIZ 中选中的这个位置，然后它会再回到原点。回到原点之后，我们重新按两下 R1 按键，等到画面中出现这个方框，我们再来进行第二次的识别。等到它蜂鸣器滴的一声，就说明它已经搬运完成了。那么我们现在来进行第三次搬运，按两下 R1 按键，等到画面中出现这个方框，我们再把这个颜色块放到上面。接下来我们还有最后的这个黄色的方块，我们现在按两下 R1 按键，等到画面的绿框出来，我们再把这个颜色块放到摄像头前面给它识别。识别完之后它会回到原点。那么这里就是我们本次的实验现象。
接下来我们来回顾一下我们整体的使用流程。我们在启动之后，首先是要用上面的这些工具栏，第一个来校正我们地图的当前的位置。比如说现在我这个实际的地图和我上面的这个地图就不相吻合，那么需要这样子的操作去设置一下。然后第二个按钮呢，是普通的导航功能的这个东西，我们使用它可以直接来进行在地图上进行一个导航。第三个，这个是用来设置初就是原点的，我们小车在搬运完色块之后要回到的原点，设置这个原点的位置。第四个，这个是设置的我们搬运的目标点，我们可以选择这样的四个这样的搬运点，也可以让它排成一列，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实际情况去进行选择。最后的这个 publish point 是用来清除机器人设置的目标位置和返回位置，就是最后面的这一个。那么第二步，我们在设置完 RVIZ 仿真的这些的目标点之后呢，需要启动我们的这个小车。启动的话可以选择图像窗口，点击键盘的空格按键，也可以在 0.5 秒内连续点击两次手柄的 R1 按键。然后这个图像窗口的其他的 R 键则是参数恢复默认设置， Q 键则是取消导航退出程序。在开启启动这个小车之后，可以将色块放到相机框前面来完成识别。识别之后将会鸣笛示意准备夹取，当夹爪张开时需要将色块放入到夹爪内，然后机械臂会夹住色块并移动到我们提前设置好对应颜色的目标位置，放置之后再返回到原点。接下来我们来查看一下节点图。我们另开一个终端，在这里输入 RQT-graph， 现在这个节点图就出来了。我们主要可以看到这个节点里面的数据，它会订阅这个手柄的这个输出来的这个话题。订阅这个话题呢，是连续按手柄连续按下了两次之后，它就会就开始这个识别，然后开始识别到颜色块之后，那么它就会抓取的话会发布数据到这个 target angle 的话题里面，由底盘驱动节点去订阅完成这个抓取的动作。还会发布数据到这个蜂鸣器的这个话题中，由底盘驱动节点去订阅它滴滴滴响。然后除此之外，它还会订阅这个这边的这些 moveIt 的这些目标点的这些话题，导航到目标位置。那么也会发布这个 发布数据到 CMD-VEL 的这个话题，由底盘驱动节点去订阅完成，就是完成。让它完成去搬运的这个动作，搬运完成之后再回到原点。那么这里就是节点图的主要内容了。我们再来看到流程图，流程图这里的流程主要是我们本次的主要的程序部分的流程图。在这里面会对这个 RGB 的图像，由这三个按键控制它判断进入不同的模式，按下 Q 键会退出，按下 R 键会重置，然后按下空格按键则开始识别颜色。识别到颜色之后，机械臂会夹取色块，然后移动到目标点，再放下色块，再返回设置的位置，就是这个原点的部分，接着再输出图像。那么这里就是我们本次课程的全部内容，感谢大家观看。